澳大利亚黄毛拳王手累，狂言中国拳手赶来不留活口，直接打死。张伟丽表示，今天就让你上西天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马，您现在看到的是一场世界比武大会走进澳大利亚悉尼站的比赛现场。那今天这场比赛代表我们中国参赛的是我们中国的武术冠军张伟丽。好，视频中啊，这一位就是我们来自我们中国河北省邯郸市的全国武术冠军张伟丽。哇，我们看一下他的身材啊，非常的魁梧，这个肌肉很发达，身高1米64，体重58公斤。双方的比赛马上开始。好，穿着红色运动衣的就是来自澳大利亚的冠军拳王亚历山大·舍普钦科。哇哦，双方的大战马上开始啊！在正式开打之前，这个亚历山大·舍普钦科在赛前就扬言：“我在这里守擂，只要华人拳手敢过来，那么就是 KO 或者打死这两条路。”啊，哇哦，确实是很嚣张。张伟丽表示：“我打了很多的欧美拳手，没有见过这么嚣张的，今天我亲自来收拾他。”比赛刚开始20多秒钟，张伟丽已经把对手压在地板上。双方又恢复到站立，抱腿摔，不错啊！这些西方女拳手她们的力量都挺好的，张伟丽的力量也很棒。可是张伟丽这一场比赛开打之前就对着我们中国的媒体就说啊，这场比赛要慢慢的打，要让对手受尽折磨以后再 KO。再次抱腿摔，张伟丽现在的打法就像是小猫斗老鼠一样，慢慢的打，把对手压在地板上，打这种寸拳。先把对手的鼻子打开花，让他流鼻血，让他呼吸不顺畅，体能下降，这个也算是一种战术。哇哦，又把对手放了起来。Powerful leg kick lands.哦，对方的躲闪能力还挺强，张伟丽的重拳都被他躲过。好的，大力摆拳击倒，拼命勾拳。击倒，张伟丽压上去打呀，竟然把对手放了起来，又吃到了对方一个夺命高扫踢。哦，澳大利亚拳王他的腿已经开始发软，一直往后退，一直在跑。哎，好的，再次打趴下，张伟丽来了一个从上往下的这种冲天俯天拳。看看还是让对手站起来吗？哎呦，小猫斗老鼠，把对手玩累了以后再打死。哇哦，澳大利亚的黄毛冠军现在被打的是内心已经完全丧失掉信心。哇哦，再次打趴下，摁在铁笼边，直接骑乘从上往下的打击。哇哦，实在是太帅了，恭喜张伟丽直接把对手打到昏死擂台。哇哦，我觉得这个拳法这种场面简直就是用坦克碾压来形容啊。恭喜张伟丽在澳大利亚的客场为国争光，让我们伴随着今天的精彩慢镜头结束今天的解说，多谢大家的支持。